一个较好的物件，你装这个物件就是装无伫适当的环境，就是歹物件啦。那拢莫歧视阮这里面。啊！恁安尼坐办公室安尼，啊，阮这个里面是足可怜的了，恁嘛安尼小凡体谅。我们今天来到水利署的前面，英华威在院里的这个风机，它的管线的施工许可要送到水利署来审。在十月底的时候，英华威曾经在半夜的时候偷偷到院里的工地来施工，面对乡亲的抗争，英华威动用私人的保全，用暴力来攻击乡亲。发生暴力事件之后的隔天，院里反风车自救会到第二河川局，就是水利署所管辖的第二河川局去抗议。第二河川局的这个副局长他就承诺说，那我们承诺他必须要跟你们做充分的沟通之后取得一个同意，好不好？ 那在这个充分沟通之前，现在他还在施工，所以是不是应该要求在这个充分沟通之前达到？我们先之前应该要立即停工。现在就我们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会要求他立即停工。那我可不可以请你签署在我们院里反风车的自救会，就是签名你吴副局长，我们重视你这样子的承诺，希望你可以确定可以立即停工。今嘛吼，吴副局长吼，伊来甲阮签名，伊愿意替咱这个代志负责吼，就是要求英华威吼，今嘛爱立即停工。在上个礼拜的时候，第二河川局又通过了英华威的这个复工的许可。我们要呼吁水利署，必须要要求他所管辖的第二河川局要信守承诺，在还没有和院里的乡亲取得沟通、取得协调、取得院里乡亲的同意之前，不得让英华威的复工通过。就是他现在管线工程院里南边242526的店，他想要接到大甲，就是跨一个防里溪，他要做一个新复沟，所以其实是跨越第二河川局跟第三河川局的，就是负责的范围，所以他一定要上头水利署做许可，就等水利署他要不要盖那个章，他如果盖那个章，等于那个管线是要二河局跟三河局接起来，那他有可能就会在12月底强行施工，再把院里的那个部分做起来，那他就是打算让242526这三支风机可以试运转，它下一个阶段英华威就可以进入电业许可的申请，就可以开始发电。我觉得这还是问题是回到就是能源局，它没有去定一个风车安全距离的这个规范，所以变成它管线工程还是包含在施工许可的范围内。所以现在其实院里乡亲非常的疲惫，就是都是老弱残兵。搞阮安尼逼家吼，阮安尼，逐天伫个工地安尼休息24小时，拢安尼。无眠无日在守，啊！伊安尼暗时也嘛来偷走啦。院里的乡亲从开始抗争到现在，已经经过了1年又3个月。在这段时间里面，我们的诉求非常的简单，我们诉求只是要政府制定一个风车设置的安全距离，不要把风车盖在民宅的附近。刚刚我们的乡亲都有讲到，我们并不是反对风车，大家都是赞成绿能的发展，可是对的东西不能放在不对的地方。啊，这光线要带受适当来带伫这个河川局的无？因为迄定咧，这等像咱每个月的这个海水大楼，都淹起来，都淹起来。啊，恁咱这渔民定咧出出求求，啊，来去电视咧，这高压电咧，啊，伊迄落个无一米深啦。啊，迄定咧积水，啊，若去电视边啦。啊，尤其这海堤，敢会骨咧？海堤敢会使弄破？对这个技术问题，就是讲会影响到这个漏电嘛。你再讲迄个光线漏电。啊，第二，甲讲会是毋是这个水灾？哦，啊，就是讲这个海堤破去，会影响到这个海水甲咱倒灌入来。哎呀，我海边，我嘛海边人啦，我是江外海边人啦。这个问题，技术问题，我这是政府的这点，我当然会处理。就是英华威工程，他自己是说他是做那个抢修维修，就是漏电的那个补救工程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有的确有得到证实，就是他在防汛道路的管线工程的确埋设太浅，会有高压电，会有漏电的危险。嗯，到底他的受伤的情形，我只能够说不是很严重了，但是伤到什么，伤到哪个地方不知道，大概是推挤。在医院还没伤到很严重，好不好？石头拢好吃，这骨拢破皮，拢手术了，都没。就是说，现在大家在抗争的话，暴力事件其实是很难避免。比方如果说让继续施工的话，暴力事件有可能会再发生，所以。
这个这个有可能。对，所以这个会放入考虑，或者是说我们会，对啊。好好好。那因为里边有一个叫做新富沟啦，就是一个出海口一个排水沟，然后他们要穿过现在那个阿尚，那个阿尚在讲就是那一段，对，哦，那个就是要海堤，从海堤钻到海沟里面再出来台中市的部分，这部分是还没有提出申请啦，哦，他还没有提出申请啦，那么复工的部分他是已经申请了啦，那么现在是压在我们那边啦。我们在逐一的在一个做一个检视啦，那么因为这整个的安全问题，我刚才有讲过，有一些没有办法量化，一讲那风车作差的也未，我们当然我们也都知道，那这个东西的话也不是我们的专业，你情况我做工程的，你要叫我去做秘密我来讲，哦，那个话我不能讲，就是我们先确认一下，二合局是你们下属机关没有错吗？对啊。那你们下属机关，你知道你们的下属机关在前上个礼拜的时候已经通过他们施工许可，就是如果你们有听到院里乡亲的声音，为什么还会让你们的下属机关去通过这个施工许可？我先问你，你住哪里？你多一个人？你是院里人？为什么你会让他们？为什么你会让你的下属机关通过施工许可？不是啊，你不要模糊焦点。不会模糊焦点。因为现在公文已经到水利署，如果你们同意了这个，等于是授权让英华威暴力施工。你这样强势，我就不回答你了。你要告诉我你是哪里来的，你是不是跟阿伯一样来的？水利署负责啦，不要模糊焦点啦。跟哪里来的有什么关系啦？有关系，因为你要了解整个过程嘛，对不对？再来，如果说二合局是不是水利署的所属的机关？这个我们行政。那是你们的下属单位啊。那你们的下属单位如果通过了施工许可，是你们允许的吗？现在公文跑到你们这边，你们要通过这施工许可吗？我跟你讲，这个事情我们未来好好的处理哦。那现在准还没有准，这个我们都会处理。你们今天你们到水利署来抗议来申请，我们都接受了。这个我们来查一下，我肯定告诉你。二合局是我们的所属机关，没有错。那所以你们必须要他们马上撤回这个施工许可，因为很明显，日前在院里上10月23号发生的暴力冲突，就是因为你们放任他们施工。这个我们来查一下嘛。可是你们的下属机关二合局却同意了这个施工许可。那我们来查一下好不好？你要说怎么样？为什么他可以这样做？为什么你们要许可他？我请问一下，为什么？来，你接我，接我，接我，我没跟你请别人接。因为。恁哪会拢要牺牲阮这西安话，才会黎明哈？阮这实在是足可怜的呢。你有去看迄27公尺、50公尺无？迄逐天咧食药啊了，你知无？你伫迄个网络你哪有看？你嘛咧少甲阮体谅者，嘛咧放任他，哪有可能讲为个海堤，为安尼帮你开安尼过去？恁会允准伊坐？为什么？哪会拢要牺牲阮这里面？啊，恁安尼坐办公室安尼，啊，阮这里面是足可怜的了，恁妈安尼少甲体谅。各位今天能够在这边集会游行，这个是基于法律、国家法律的保障。那么我要讲。你们的抗议，我们合法来尊重，保护乡亲责任是大家的责任。那么这一些申请的厂商，他也是依据国家的规定来做一个申请，他是一个合理的申请。那么重点就是我要告诉大家，我们会依据法令严加来审核，这个是第一点。第二个，如果刚刚这位阿尚讲的有这一种负面哈，影响到身体的健康安危。就是讲看袂到的，吼，看袂到的，这款物件我们会继续来转达各有关机关。你今天我是水利署，我是办工程的，你叫我去当医生。而今天这个许可就是你们在申请。你听我讲完，你不要插嘴，拜托。你不要插嘴，你让我讲完嘛。你们就要负起这责任。你让我讲完嘛。难道你们通过这许可都不用管说，我没有说这个风车水利署能不能负责拒绝核准它？不让他通过，不能够说拒绝啦，你不要哦，转个角度啦，要问人家能不能承诺，不是人家审核，就是要驳回他的这个许可。这个是人民的权利，是不可以。因为既然你都已经了解。